七旬老汉黄昏恋，女友一赠十多万，儿孙一毛不得见，赌场梭哈做慈善。人上了年纪后，往往越来越孤独，老伴不在了，孩子们有自己的生活，隔三差五把老爷子接出去敷衍的转一转，再送回养老院。爷爷刚走，巴特就说爷爷身上有发霉的味道，红墨说不对，那是医院走廊的味道。马吉表示这样说不对，我们要教育孩子尊重老人，因为我们也会变老的。 My God, you're right. 红墨问孩子，等我们老了是不是也会被赶出家门去养老院？拎到自己头上才感觉到慌，麻吉说别怕，我们要给孩子做良好示范，以后每个月都带老爷子出去好好玩一下。养老院里的生活毫无生气，饭吃的越来越少，药吃的越来越多。老爷子突然发现今天的药颜色不对，这不是我的药。一位老太太也找过来，原来是他们俩的药弄混了，这是命运的捉弄，也是月老的玩笑。老爷子跟老太太交换药丸，眉来眼去间完成了暧昧的传递，两人相伴来到角落里一起吃药。老年人的爱情热烈奔放，植入主题介绍各自的情况，在下阿扁，丧偶独子，还有一个肾。老妪名叫碧翠丝，寡居，髋部不适，肝功能紊乱。老爷子表示你少说了一个特点，迷人。一句话甜到丹田，今天的药丸像仙丹，吃完就能共赴灵山。夕阳只一瞬间，老年人细视如金，三言两语就敲定了今晚的约会。老爷子穿上火一般的礼服，想将头发梳成少年模样，奈何发蜡盒空空如也，只能用天然发胶凑合一下。老爷子敲开碧翠丝的宿舍门，张嘴就塞糖，姑娘我找你的奶奶。年纪大阅历多幻想少，越来越懂自己的需要，反而更容易一见钟情。要说年轻的时候啊，那往往是鬼迷心窍。老爷子和碧翠丝这对夕阳眷侣照亮了彼此的养老院生活。碧翠丝的大寿快到了，老爷子去商店给女朋友挑礼物，奸商朋友说这顶拿破仑的帽子就挺合适，价格公道，只要400块。老爷子问5块钱行不行，朋友说你这不是砍价，是砍我。老爷子只好去普通商店买点流水线上的工业品，再用心给他包好。红墨推门进来说每个月一次的尊老教育活动就在今天，来不及解释了，赶紧跟我上车吧。老爷子对儿子安排的活动一点兴趣也没有，何况现在有了女朋友，养老院就是他的灵山圣地。红墨认为老爷子又在玩幻想游戏，要给虚拟的女朋友过大寿吗？病得不轻，赶紧跟我走吧。今天的活动是特价狮子国，一家人开开心心去看大西极，门票只要不到20块，开车自驾却看了个寂寞，动物全在睡觉。但红墨是谁，从不走正道，一头扎进密林小道，别说睡觉，就算狮子在躲猫猫都能给你叫出来。一头拦路狮挡住去路，车子一个机灵打滑了，越陷越深，还能怎么办？车上的男子汉下去推车吧。众人不约而同望向了巴特，惧怕这突然的期待，男子汉一时汉子难。刚才隐居室外的狮子突然全围过来，听说要开饭了，好久没见过这样的呆子了，一来还就是一车。他们用车子练练爪，磨磨牙，吃饱喝足，抱着玩具睡觉觉。老爷子一觉醒来，女朋友的大寿已经过了。动物园的救援姗姗来迟，等到老爷子赶回养老院，惊闻噩耗，碧翠丝昨晚去世，死于心房破裂。但是他很清楚，女朋友是心碎而亡。年轻人还能幻想天长地久，夕阳恋情说没就没，所以他们更珍惜每一天。老爷子去看了碧翠丝最后一眼，并且发誓再也不跟侯墨说话，我没有你这个儿子。回到养老院的老爷子以泪洗相片，泪水比他想象的要多得多，原来是屋顶漏的水。一位律师突然走进来，说是碧翠丝的遗嘱执行人。没错，她是个富老太太，10来万美元的遗产全给你了。$106,000。老爷子突然报复，首先想到的还是好大儿，一个电话打过去说我刚继承了10来万，哈哈哈哈，一毛钱都不会给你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老爷子不差钱，先把拿破仑的帽子卖了。经常把换下来的帽子包装一下，总统戴过的，我们这里卖的都是历史。老爷子的追逐快乐之旅，刚开始还笑得出来，但慢慢就成了默默感情的宣泄。枯燥的过山车突然出现碧翠丝的身影，他说如果钱不能让你快乐，那就施舍出去，让别人得到快乐，顺便看看你的儿子，他很想你。I miss my daddy. 被断绝关系的侯墨正在哭哭啼啼，老爷子突然就来了。由于碧翠丝的感化，他想回来体会家庭的温暖，这种快乐是多少钱都买不到的。Wait your turn, you pig. 一顿饭的功夫就败光了家庭的好感，这群孝子孝孙不配得到他的财富，他决定把钱捐给真正有需要的人。
春田镇的头条新闻，老爷子要把10万美元捐出去，只要你的理由能打动他就行。镇上的人闻讯纷纷赶来排队，大巴司机说他拿到钱之后会把车子改造成这样，在春田镇每条街上漂移。Next， 镇上最有钱的黄八皮竟然也来了。对于钱，他从来是不会满足，不择手段，马上就跪在沙发前喊爷爷。Get out of here！ 老模子酒吧老板拿着藏宝图，说海上有大秘宝，我只需要一笔启动资金，就能开启大航海时代，找到万屁丝。截止目前，老爷子觉得这个大航海最靠谱。巴特也跑过来套近乎，想拿这笔钱买点好东西。丽莎则过来劝爷爷，外面排队的人都不配，真正有需要的人在街头流浪，贫民窟的孩子需要书本和学费，当然能顺便买匹小马给我也是极好的。老爷子受到启发，决定去贫民窟看看，这里的人确实活得不太行，但是这个窟窿又太大，10万美元只是杯水车薪。养老院的老头子给他出了条妙计，拉斯维加斯是个好地方，在那里钱能生钱，搏一搏单车变劳斯，说走就走。养老院刚好要去拉斯维加斯搞团建，花不完的养老金总要有个去处。此时的红墨正去养老院探望父亲，他想明白了，不要老爷子一分钱，就是想尽份孝心。前台表示大爷大妈去拉斯维加斯投资理财了，红墨吓得赶紧去追，这还不如买彩票靠谱。可等他赶到的时候，似乎已经晚了，老爷子坐在那里玩得正起劲，可是仔细看看运气还不错，他竟然赢了不少。红墨劝他见好就收，否则颗粒无收，但老爷子自信爆棚，感觉自己无所不能，分分钟能赢下这个赌场。至尊宝说得好啊，曾经有一场真正的赌局摆在我的面前，我没有珍惜，直到失去后才追悔莫及。如果上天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会说3个字，我压了。如果非要加一个数字的话，我希望是梭哈。老爷子引经据典，就是打动不了侯墨。他想梭哈36号，但侯墨硬是拦下了。儿子，要是开出36号，我非弄死。儿子，你竟然帮我保住了钱，这是我人生第一次感觉到养儿防老的好。钱是保住了，但是捐给谁好呢？老爷子看着步履蹒跚的老人，看着自己皱巴巴的双手，其实他们才是需要关爱的群体。于是几个月过后，养老院焕然一新，里里外外添了不少东西，名为碧翠丝的餐厅也正式营业。老年是最容易被忽视的人生阶段，大部分人会觉得无趣，甚至有点害怕面对。其实老年人也有自身的优势，经济上没有养活一大家人的压力，时间上基本自由，谈个恋爱也不用顾及双方家长和财力。人越老其实越像少年，束缚少，做什么事情反而可以更纯真。可大多老年人被告知不要折腾了，于是不再有什么追求，把生活乐趣全部寄托在孩子的回应上。但不同生活节奏的人注定无法得到同步的幸福，只能换回一次次失望。老爷子回到养老院，追求爱情，生活一样火花四射，女朋友没了，老爷子去帮助别人一样得到快乐。能力大的可以帮助很多人，能力有限就帮帮家里人，又或者搞一点精神追求，在自己可以掌控的节奏中追求本身就是快乐。没有人会活得一无是处，老年人也是如此。如果喜欢我的节目，记得点击下方订阅，我会努力更新的。